你懂我意思吗？对，我懂，所以我就说，其实因果是当下就已经清算完了，只有我做一件事情会有后果，可是这后果其实是在当下就已经了结了，就是并不会带着走嘛，就是并不会，就比如说好了，或者是我们讲好的，比如说今天我看到一个乞丐很可怜，我就布施他1000块嘛，那我现在给他的这个当下，其实我自己的能量或频率可能就往上提升，那其实当下就已经清算完了，就并不是说哦，我再给他1000块造了一个善业，然后可能过了好多年之后，这个才跑回来这样。哦，你说这个，如果是正常状况下的话，他确实显化是比较快的。对对，我说其实应该当下就已经发生了，或者是它会比较快。我懂了，反正就因果的意思是那个它是很有效率，效率市场捐捐钱，对对，很快那个，很快要变富翁。对啊，这你怎么看？你说捐捐钱捐富翁？对，可是你要捐到对的地方，你要捐到错的地方就没有用了，就是可以实验啊，如果它这么快的话。那真的、啊、可以实验啊！我们之前那个，我跟赵博上那个什么班尼课，他就有推荐一些机构，说你要捐这些机构，你就会很快就显化这样。就你也不要乱捐，我还没。但是我只是说，你应该叫赵博去捐，如果他捐有效果，我就信。好。你的那个状况比较复杂。对。对，不过我大概知道，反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那个因果的那个说法跟业力不一样，在业力好像可以牵扯很久远嘛，就说什么我三辈子前做了什么，但是你是说其实没有这种很久远的这种奇怪的牵扯，其实你根本就没有做那件事情，但是他们可以让你误以为你有做那件事情。对对对，那我会说就是其实就算当你有做什么，我会说不管我上三辈子做过什么，其实那些早就都发生了。对、啊，就是我现在是长很快就会结算了，不会。就是它还是会有因果法则，但是很快就结算了。他就是说，就是你现在的处境已经结算完了，就是说你现在为什么生在这个地球上做这个工作什么，这就是结算的嘛，这就是你过去做的。是吗？这是你的理论，不是他的理论。哦，好，那你让他讲。就是啊，我们现在杀人，那到底我下辈子还会不会影响？你说你现在杀人，下辈子会不会影响？对。该怎么讲？我觉得是要看，因为你要考虑的因素很多，就是你是在战争的时候杀人吗？嗯，那就直接杀人，杀人，一定会有影响啊。只是说就是看，但是它的影响不一定是，如果是业力的话，你杀人，嗯、你下辈子的时候，他们一定会告诉我说，对，你要被别人杀。嗯，可是如果是因果法的话，你杀人，可是你下辈子的状况是会依据你现在意识特质，你可能会吸引比较负面的事情，但是它不一定是杀人，你不一定是被杀人。你懂我意思吗？嗯，它会吸引其他的负面的情境，就是跟你的意识层级是对应的。对啊，所以如果杀完之后赶快就修炼，然后就赶快那个做疗愈，赶快立刻提升自己，那这样我下辈子就可能都没事这样。就是你还是会有一些，应该是说你在做这件事情之后，你还是有一些经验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但我就说我赶快疗愈清理，我赶快想办法。这个提升自己嘛，如果你是为了逃避，那不可能，因为你内在的灵魂不会让你去逃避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是为了说哦，那这是从你的层级去思考这件事情嘛，因为层级很高的话，他杀一个他无所谓，因为大家都是来自神的，大家这个灵魂都是暂时的，他可以从一个很宏观角度觉得这实在是太小的一件事情。你是说，基本上更高层级的存有，他们不太会做杀人这件事情。因为而且他们到很高层级的时候，其实是一个能量体的状态。那我反过来说啊，他为什么不阻止杀人？今天 A 要杀 B 的时候，那很高层级为什么不冲下来挡住？他们现在也下不来啊，他们现在也下不来啊，他们现在也下不来。那没有更高层级的可以下来？现在完全是下不来。那为什么他那么废？他都很高层级，这怎么算什么高层级啊？那如果我都下来了，他怎么下不来？应该是说我们是被困在这里状况，我们所有的轮回转世，其实就是我们同样一批灵魂一直在地球上这样轮回。那你怎么能说我们是被困？搞不好我们觉得很爽，我可能觉得地球上的日子非常的快乐啊，是不是？嗯，就见仁见智啊，我觉得啊，就是。可是你如果一直想被困在这里，你的频率不是就比较低嘛？就是会创造出比较。不会啊，因为你理解一个真实的状况，
跟，但是你已经假设有一个真实的状况，但是那是你定义的真实啊。对啊。那我要讲一个很状况是被困住的。没有，那我要讲一个很简单的，我可能就觉得每天就约朋友来这边玩打打桌游，然后随便混日子，我就觉得这样过得很爽。那觉得日子很悠闲，那这样我也没有感觉到被困住啊。那这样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没有什么问题啊，因为 我自己是觉得说，你想要过什么生活是你自己的决定嘛。但是我探索，我认为就是有这个状况。对，但是我会说那个困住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帷幕啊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就是你说我们现在大家我先讲。我指的困住是我们只能够在地球上生活，我们不能够去其他的星系。哦，你懂吗？我们不能够离开这个。我们可以搭太空船啊，像马斯克最近在努力啊。对，我们公司也是希望。但你搭太空船之后，其实，该怎么讲？除非你是在我目以目前的战况来说，除非你是死在外面，死在地球之外，文明之外，对，不然你在地球之内死掉的话，你还是会被以后会被回收，你还是会进入轮回转世系统。哦，所以你是说，如果搭太空船可以飞出那个帷幕的话，对，你就我死在外星系就可以自由。这个帷幕是直接，你看太空船都可以穿过去。因为它原本它这个帷幕是主要是拦截灵魂，让你的灵魂不要离开地球。但那这样的话，那搭太空船到底能不？但这样到底算不算有逃出这个帷幕之外？你说，如果我搭太空飞船飞到月球，对。这样的话，就是有算离开帷幕。嗯，所以阿姆斯壮算是有离开帷幕，但他又进来了。但是他那个时候不算了，因为当时候的帷幕是整个太阳系。哦，真的、哦。对，当时的帷幕是覆盖整个太阳系。那现在呢？现在是覆盖，大概是在近地表。哦，所以你说帷幕已经变小了。近地，对，是近地表的区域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银河联盟一直在外面去处理的状况。哦。他们是从外太阳系的最外围开始，所以说他们慢慢处理，然后就会把这个帷幕消灭掉，然后最后地球就大家就可以看到很多那个就是天使飞来飞去的。就是你可以去注意一点啊，就是你可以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近几年的彩虹鳞变多，你说什么会变？彩虹鳞。彩虹什么？彩虹鳞。彩虹云吗？对，云，你可以查查看，就是彩虹云。是那种云上，然后可以看到彩虹的。哦，我知道。然后，因为在大概10年前、20年前的时候，你去看天空，基本上你看不到这样的彩虹云。哦。那这样彩虹云的出现，其实是跟帷幕的减弱是有关系。哦。那所以我们就是只要撑到帷幕给消灭掉，来就会来拯救我了。我们这边就是随便混一混。因为其实是有用扬升。该怎么讲？扬升这件事情就是你。你就算不做，你也会被提升。但是你最后会不会扬升，是看你个人的决定。但是你的意识一定会在这个目前这个状态中，你一定都会慢慢的被提上去，因为这是一个整个宇宙大环境的状况，不只是太阳系。就是会整，因为它是有个周期。我们现在的周期是一种灵性，不管是太阳系或者其他星系，这个宇宙是整个一起提上去的状态。所以你就算不特别做什么事情。你的意识还是会受到整个宇宙能量的影响，所以你觉得我们可以那个，就是只要规划5年之后的那个，就是说，假如说好，应该这样说啊，假如我现在的存的钱已经够我可以活5年了，那我这5年都不用再赚钱，因为反正5年之后就扬升了，钱也都没有用了。不是啊，不会这么快啊，因为还会有，你还有5年还是10年还是50年。你还有过渡时期，就是因为你要知道，不是每个人都可以。我光是我们现在讲的东西，一般人可能打不。没有，我现在只是说这帷幕还要拆多久呢？对，它不是已经从太阳系拆到这一个地球，应该很快。不是，我只知道他们最后定一个期间是在2025。对啊，2025拆完。对啊，所以如果阿姆斯壮最后50年前就还在太阳系，他50年前就已经可以推到整个地球了。对，所以他剩下再给他2025啊。对啊，所以这样的话，对啊，5年很快、啊，对啊，很快啊。所以这样，假设我存的钱已经可以让我活到2030，然后还多5年，不要去做一些什么杀人放火的，不要乱做奇怪的事嘛。那我们就可以退休了，就可以过这个生活。其实好像差不多是这样。哎，所以就是他们拆完帷幕以后，地球扬升之后，是真的？我说那会是一个怎样的处境呢？
就是说，因为他们拆完帷幕之后，第一个是他们会进，我知道的消息啊，是银河联盟中是卯秀星的会先来跟我们接触，因为他们长得像是欧洲的白人。我认识卯秀星人，就是像那个谁，就是卯秀星那个叫什么，就是 YouTube 上有一个朋友，卯秀星人，好像 Alaya。我有点不太确定，我不晓得，反正我认识卯秀星人。对，反正就是他是来自什么星，因为他感觉不太像地球的。我现在也不知道。没关系，现在就是不重要，以后什么都会知道。就是那个对，但是我只是说那个，所以那个之后会怎么样？就是你说这个，你说帷幕拆除吗？帷幕不，我是说拆完之后的地球，拆完变怎样？拆完之后地球，我们整个集体的意思。就是我们整个灵性体上会开始加速，对对，那我而且就是之后会发生什么？比如说大家不吃饭吗？还是大家会这个就是会有什么不一样？或者是大家不上班吗？还是大家就那个不一样？你说不一样的地方、啊，对对对，就是我大概知道他们计划，就是说一开始会有一个过渡时期，那过渡时期的时候还会有一个还是会使用钱，但是这个钱会是一个他的那个金钱系统会重新被重置。其实现在已经在重虚拟货币。就是他已经开始在准备，他们现在其实已经开始在准备。反正就是我知道他们是有所谓的量子金融系统会去取代，完全取代现在的金融体系。嗯，那他那个量，我知道是量子金融系统的主机是在银河联盟上面。我知道，就我叫大家多存宇宙币啊，还不是去中心的，还有主机啊。没有没有，他这一定是中心化的，就是所有这些都是中心化的思想。那卯宿星人难道不就是他难道不会来统治我们帮我们努力吗？看起来就是很强大就不需要，因为越强大人不需要统治，他们本来就很强大，他为何需要靠统治你这件事情？你知道只有越没有力量的人，他才没有用，但是没有用，那也不需要处理这宇宙帷幕。你说真的吗？因为我会讲一个概念，是因为我们整个集体，我们是。因为有人在呼救，如果说没人呼救就没事。那因为地球上有一些人过得不爽，就在那边哀嚎说：“上帝赶快来拯救世界！”这样，然后所以这些呼救的人比爽的人多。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们所有人的灵魂都是来自同一个造物主。那当有一些，比如说宇宙有一些区域的人，他们在受苦，或者是他们在困在一个比较低频的状态的时候。所有这个宇宙的存有都不能够往上进展，他们完全就是他们必须要等我们意识提升上去的时候，他们才可以再往上进。大概理解。因为我们是一个整体，所有人就是虽然看起来好像我们跟他们是有分别的，可是我们是一个在扩大的话，我们跟他们也是一个星际的群体，是一个整个群体的意识。那当我们这边有阴影或是阴暗的时候，当然也会影响到他们。他们也就没有办法延伸上去，这就是为什么很多的，就是到天使层级那种光的存有，他们是用服务来提升他们的意识。对，所以你认同人应该不需要工作，就是本来就不需要工作，对，因为工作是被人为创造，要让我们去，应该说它是一个人为创造，让我们不能够去思考我们为什么会是现在这样的事，以这样的生活的态度，它是一个故意让我们去分析的东西。觉得工作是在误导大家，对，就是因为你很忙很累的时候，就不会去思考很多的问题，你回家就想睡觉啊，或者是你回家就想玩个游戏，然后就休息。对，但是你就不会去思考更深的一些问题，对，或者是去发掘、去注意到哪些不对劲的事情。嗯，它就是为了要让你分心，嗯，让你没有力气去想一些多余的事情。对，嗯，你有那个知道火星人迟到是什么？你说火星人迟到，跟我们公司发放的一个 license。我有大概看，但是我有点不懂。没有，我们那个迟到就是希望大家可以不被工作困住嘛，所以我们就是说这个，我们对优秀的大学生，当然，其实我们不一定要限大学生啊。我们当时这样定，只是因为我们觉得大学生可能还没工作过，他可能没有被污染这样子，然后所以我们就说，如果他可以。来参加我们的比赛，我们觉得这个人是有资质的，然后就是我们就给他这个执照，给他这个执照之后，他每个月就有3万块钱，哦，然后他就可以不用工作了，这样，就我们当时的设想是这样。了解。对对对，就我们公司希望
找一些不想工作的大学生，然后我们就栽培他们，让他们获得不用工作的权利。嗯，跟他们讲说太棒了，你拿到这个磁场可以不用工作。对，就是可我在想嘛，要不要以后不要加一个附约，就是说如果他去工作就要剥夺他的磁场，因为他就要分心了，然后就没有意义了呀。就是对，我们要那个规定。我觉得要规定一下，对，不准工作。对，我们那时候就你拿到就不准工作。对，结果他还自己选择平庸。我觉得到时候养生应该是这样，不准你工作，工作就不跟你养生。对。可是因为到时候他其实会有一些秘密太空计划科技会失足。哎、欸，你有听过秘密太空计划这个东西？没有。对，它其实是一个我们目前你可以查查看，现在比较多资料。嗯。它其实就是一个大概是在二战时期的时候，从德国纳粹开始的一个计划，太空计划。然后它后来通过核能征行动，纳粹的科学家到美国去发展，继续发展。然后他们一太空计划有非常多的高科技在里面，包括说复制人，然后可以帮你就是换一个身体之类的，到时候断掉可以让你长。反正有很多，这个我有听说过。对，就我知道现在好像有人已经会那个断手断脚都可以长出来。它可以就是有所谓的疗愈场，嗯，就是你躺上去之后，它可以透过疗愈场帮你恢复。对，因为我们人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比较喜欢李奇坤推荐。原来我们有一个教授啊，他跟我们说这个 Avian 的水是最好的。哦。对对对。Okay.对，我确实，我喝这个什么韩国来的，好像没有 Avian 好，这样。嗯。当然，那个台盐就更差了。这个。你说那个水吗？嗯，对，就是。不过台盐是台湾比较好的。嗯。对啊，这是我们偏见。品牌迷思，没差，就是我觉得大家喝起来最舒服的那个就是最舒服。哦。个人觉得，因为我们身体其实会调嘛，会调。对啊，你想吃什么东西，我想喝什么。对啊，我对，没有，因为我以前在美国的时候，如果那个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我都买 A 点喝，喝一喝就病就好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哇塞！就是。可是我有听说过，在一些圣地的水，它确实是有。它算不到胜利的水，可是我有听说过胜利的水，就是你确实去喝了，就是可以把疾病瞬间治，就是有确实有这样的事情。对啊对啊，水是很神奇嘛，就是可以存能量嘛。对啊，它就可以把一些就有的水能量比较好，就你喝下去的时候，它可能会立即见效，就可能真的你一些病痛就很快就不见了。对啊对啊，就是这样，就是对，所以那个就是嗯，哎，不过你都说那个就是。所以你说工作是一种阻碍，这样就是，因为它其实是让你很累，就是你很累的时候，你真的很难去灵性进展，尤其是如果你加班的时间又很久，那你可以有自己独处的时间，跟你在一起的时间不就更少吗？你还有家人要陪伴，那你给自己的时间剩多少？不是很多，而且尤其是你完全的就是静下心来跟自己在一起的时间，那才是你可以去领悟一些东西的时间。对，不过那个什么，就是那我们公司比较不是这种方式啊，就我们公司现在推行的，就大家那个工作都是那个就是自由化，就是说大家最好都那个自己决定要干嘛这样子，就是说那个就是我们就是大家都自由的这样，那大家爱干嘛干嘛就是，然后就是。就我跟你说，就是就我不知道这样，应该说怎么讲啊？就是说，就我不知道这样有没有就是助于大家养生这样子，或者说就是，你觉得工作要怎么设计才能够让大家可以这个就是很好的得到养生？你说工作吗？就你觉得对啊，就因为现在嘛，因为像听起来我们公司现在那个叫大家工作的话，好像就是在跟这个养生有所抵触嘛，所以我们应该怎么做
比如说，或者是我们就叫大家每天待家里睡觉冥想。应该该怎么讲？就是其实你也可以工作，但是主要是说这个工作的长度不要去剥夺到你跟你自己相处的时间。那我们可以工作就等于说规定大家跟自己相处啊，我们就好，今天上班，一人一天，那你就冥想一下。说不定有些人，说不定有些人是比如说中午冥想比较好嘛，也就是晚上冥想比较好嘛，对不对？就是我意思是说，就是比较。我觉得是可以让大家弹性去选择他到底是想要工作多久，或者是他想要做多久。就像其实你这样，你说他们想要，我说就都不工作这样。你说都不工作吗？可是就是我觉得只要有办法，就是维持自己经济上的状况，其实就 OK。对，没有啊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所以我们公司就那个规定就是那个大家就是按时领薪水啊，就我们员工就是，然后你现在是我们员工啊，很好，那你就负责领钱。然后就那个都不用来上班啊，没有，我只是说这样你觉得比较好嘛，就是我觉得可以让他们选择，就是可能有些人他比较喜欢在公司做一些事情，对他来说是比较有他有一种那比较成就感，成就感，或者是可以他可以从工作中去肯定他，但是就是我觉得是就是可以让他自己自由选择说他要工作多久哦，让他比较弹性的时间。那我是说这个有可能是有没有什么工作的内容是？可以是那个他做这个工作是对他养生有帮助，应该是说他工作的东西是他灵魂喜欢的，只要是他灵魂打从心里喜欢的东西，那就是对他意识会有提升。因为他好像你还是说，其实重点是他灵魂喜不喜欢。对，因为他喜欢的话，他当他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是会获得喜悦。那你获得喜悦这种频率的时候，其实就是会意识你就是会渐渐的往上提上去，这是很正常的现象。欢乐跟喜悦不就是一个高频？我懂了，所以你说重点是要让他做他喜欢的事情。他如果工作的话，工作很开心，这样应该没有问题。对，就没有了，没有问题，你懂吗？就是打从心底的去把大家去。所以其实工作不是问题，工作不开心才是问题。对，就是你，就是他去，就是现在很多大家会不开心，是不是被摆在一个很不适合的位置上面？那他自己内心就会做久就很痛苦。了解，了解。对，因为我们之前有那个公司有尝试那个推一个日记本嘛，就叫大家每天，就我们发给每个员工三种颜色的贴纸，然后你每天要贴你今天开心不开心什么的，对，然后那个如果那个不开心的很多的话，可能就有问题这样子，就是，对，就是这是一种可以觉察到，对，就帮助他们觉察。他做的事情到底是不是他真的喜欢？对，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其实，在社会上就是在这个体制下被那样教导，其实有的时候我们都会自己以为自己可能真的喜欢这个东西，对，但实际上可能并不是这样。对，嗯，许耀勋呢？你去看一下，蛮早的，对。嗯，觉得这样听起来应该跟我们公司文化也蛮契合的，对，因为我们就是。都希望大家可以开心工作，这样就是可以把工作当成一种休闲娱乐，就是当我觉得就是当你工作起来不像工作的时候，那就是你在对的地方，你在对的位置做对的事情，就是对于你灵魂来说，他就会觉得很喜悦。嗯，那你工作起来就是也比较不会疲累啊，因为很多时候你会在工作的位置在外面用手机。你是觉得讯号太差了？哦，真的。那我去看看。突然觉得有点。有点什么？没有。不知道。怎么办？可以聊起来看。所以你是在哪里看到这个工作讯息？其实是。神奇的状况，因为我其实只是在 Apple 上面，然后要交换技能，然后要请一个人，就是要交换技能，然后请对方教我网页设计，然后就是如果网页设计有问题，我可以问他，然后我就帮他做，比如说带他做联想或者做服务，然后就刚好就是你，好像是你他是我的学弟，没有，就我们之前多一年，我们之前公司员工，对，然后就介绍说他可以来应征，因为觉得他很适合。我觉得确实刚聊起来听起来是蛮适合的啦，对，就是你这个对工作的认知很符合，因为像之前他刚来的时候他都很困惑，觉得说
为什么我都没有叫他做事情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说公司花这么多钱请你来还要指派你事情的话就很不合理，你应该自己想，你要自己知道自己喜欢做什么这样，就你要自己找到你想做的事情这样，对，然后就是他，对，然后我只说后来但他就习惯了这样，他就小的其实可以整天在家里睡觉也是合法的这样，对，就是，对啊，所以就听起来你应该可以适应的比较良好啦，对，那我们就还是，不过这个还是很重要啦，就如果说你没有骰六点的话就可能要那个三个月之后再来了，就是 我们的那个周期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说如果你要这次如果应征失败的话你还是可以再来应征三个月，但是再挑战，但是就你就不能说每天都要来，因为这个这样有问题嘛，因为我们不能让大家一直掷骰，所以我是就是直接丢进去，对啊对啊对啊，你要丢到杯子里才算了，对对对，就当然这应该没有很困难啦，我只是说因为是，哦，对对我们就是对就骰六点的话就录取了，就是对这个哇，真是厉害，太屌了！看，果然这跟我想的一样。哎，真的觉得太神奇了。没有，就是我们在这边骰六点了超过分之一了，就我们已经很有经验了。我刚刚开玩笑说什么？我其实昨前几天还有点担心，但是昨天我其实有找我老师。然后天使就透过我老师跟我说，就是他们就直接跟我说，这个工作是他们帮我找的。哦。所以他们跟我说，我唯一的问题就是不要太害怕。哦。因为怕我太害怕，会影响筛出来的结果。哦。就是百位众人就变成不会筛出来。对对对对。对，他们是这样跟我讲，所以就是他们叫我要，我其实在来之前，他们昨天叫我要进行冥想一个小时。哦。所以我来之前进行冥想一个小时。对对对。对，其实我们都很习惯了，就是说那个基本上会来应征的大概十有八成都是这个，就是都是一些这种找来的这样子，就是有一些能量怎么来的，所以骰六几率非常的高这样子，就是对，我们都已经看这个，就是反正你大概已经是第十个骰六的人，我 Amy 应该已经第十。对啊，今天甩了八个六，然后又两个十个十一，你是第十一个了，就是，对对对，那我们总共甩目前大概是二十次吧，就是不到二十次，应该十九，应该是第十九个，因为我们之前是十六八，然后后来变成十八十，然后现在是十九十一这样子，对对对，那我们公司这个第十九个来掷骰子，然后有十一个掷到六这样，哇，对对对，所以就是。啊，真的都是他们找来的。对啊，对啊，因为昨天他们就有告诉我是，这个工作机会是他们帮我找的。对啊，对啊，所以就是这个很合理这样子。哎呀，这样的话就是那个你是，所以你算，哎，你要什么时候开始上班？你要明天开始上班，还是你要六月再开始上班？我可以六月开始啊。可以啊。对啊，嗯，我可能就跟那个什么就业辅导中心报告一下，说我找到工作。好啊，好啊，那你就六月一号开始，那就。好啊对啊，就我先这个。